现在这个是阳线，从上面下来，这个阳线弹到往上的，于是你到山脚下面，到水库下面，一直都是线，都是往上的，都是线往上。你射的话，这个弹导出去是往上的，你再上来，大约是是往上的，你到这里也往上，再往上。但是你过旁边这个电信直道，叫做电信直道，但是左右啊，我们学数学的叫做坐标线，阴阳坐标线，不上了，那就到这里了。你一过上面，它都是下来的，就是往下的，都是往下的。你在这里过来，它也是往下。在这里过来，它也是往下。就是在这里。来，在这里过来，来跳过来。在这里。在这里。你那个高温弄的。你在这里，我这么行？你再过去，你想过去也不得。这个弹头一到达的这里，那就焦了。这个在哪里？来，看哪里最怪？爸爸，我看让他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我看哪里最怪？在这里最怪，下面。这块是吧？你放个石头掉下去。放低一点，不标准一点。你在这里不要紧，十九层楼大多是这。也是这里。你放过旁边，这就慢了。这里五色土，你这个颜色下来的泥都不懂。就以这里挖一个圆，要一个挖一个圆。拿一个盖来，打一个盖来。拿一个盖来盖中间就挖挖，我知道我知道，盖起，先放罗板，先放罗板钉钉的，钉钉的，钉桩钉桩。